Top 15，这一期我们继续了解一下英雄协会的顶级战力——武术宗师邦古。邦古，英雄协会 S 级第3位，表面是一个性格温和的年迈小老头，实际上却是流水延绥拳的宗师，有着自己的武术馆，更是被誉为武术界的权威，是原子武士在英雄协会中唯一认可的人。年轻时的邦古也是十分帅气。哎呦，不好意思，放错照片了，这个才是。那时候的邦古也是十分桀骜不驯的，其的拳风十分暴力洒脱，绝技爆星解放拳更是杀意满满。但是在其的欧尼酱爱的感化下，幡然醒悟，封印了爆星解放拳，随后建立了自己的武馆，并且加入英雄协会从事英雄活动。由于饿狼的黑化，对饿狼的行为感到十分自责，决定要亲手清理门户。邦古的实力可谓十分牛逼，其强大的武术功底以及出神入化的流水延绥拳，使其成为人形怪人的克星。一拳瞬间打穿牙龈的身体，救出牙龈嘴中的背心尊者，更是一套连击直接打翻大总统，并使用流水延绥拳使大总统误伤牙龈，被牙龈活吞。在欧尼酱即将遭受怪人化饿狼的毒手时，邦古从天而降，与饿狼展开了一番激烈的战斗。拳拳到肉的战斗也是看得小编激情澎湃，热血沸腾，春心荡漾，心花怒放的。在战斗的初期，邦古与饿狼也是旗鼓相当的，奈何饿狼这个小挂壁进步的速度实在太快了，被饿狼使用轰气空裂拳擦中胸口，最后邦古遗憾落败。但是从欧尼酱的意思来看，邦古貌似放水了，并没有使用自己的绝技爆星解放拳。如果邦古放开手脚的与饿狼战斗，或许鹿死水手还是个未知数。屏幕前的彭于晏，你们认为邦古如果解开爆星解放拳战斗，能否战胜饿狼？